好，没问题。那个，因为现在大家看国共之争呢，尤其是如果是你读大陆的书和大陆的宣传品的话，你常常讲说啊，看到他宣传说啊，满清末年的时候，帝国主义来到中国侵略，然后满清政府呢蛮横无能，割地赔款上权入国，这些都是真的。但是大家没有想清楚一件事情，为什么那时候第一呢是人家来侵略中国，而不是中国去侵略人家？这第一个问题。第二个问题，人家来侵略你，你为什么抵挡不了？你居然会被侵略，然后会被打得这么惨。所以大家现在大部分都是，尤其被中共洗脑之后呢，都说啊，因为是这个帝国主义入侵，帝国主义最坏。好，那帝国主义坏，你为什么没有能力防守自己？对不对？这是一个很根本的问题。所以你要再往前问的话呢，他其实背后看见一件事情，在满清后叶的时候呢，不是闹那个太平天国吗？当时这个湘军和淮军呢逐步获胜之后，就打到安庆附近，然后把太平军的一支主力部队呢围在那里。那是这个满清的这个主将呢叫胡林翼，他当时呢围得跟铁桶一样，所以非常高兴，志得意满。后来就带着这些身边那些高阶的这将官呢，就去看看地形啊，看看敌情。所以他们骑着马呢，上了山上之后呢，就俯瞰那安庆，一看着哇，就是非常得意，说今天哇这个胜利在握，所以根本就志得意满。所以当时很多是儒将出身嘛，所以大家在那横槊赋诗啊，这个互相唱和，高兴的不得了。好了，那现在超了这个看也看完了，然后诗也写完了，这个诗信也发作完毕了啊，那开始下山了。下山之后呢，到一半，主将胡林翼看到长江面上一幕，突然间一口血溅喷出来，翻身倒下。大家吓死了，怎么会主将看到什么东西？哇，就摔下马来，就赶快救他啊，救回营帐去，就问他说怎么回事？他说你们没看到吗？长江面上呢，2艘英国船逆流而上，起死如风。逆流而上，起死如风。大家说看到了，他说胡林翼说，今天呢长毛贼不足虑矣，但是呢，泰西文明对我中国乃至对我大清的挑战呢，为3000年以来未尝有之变局也。这观察非常敏锐。这批人饱读诗书，对中国历史熟悉的不得了。当然晓得满清是外族入主中原，然后前面有蒙古人入主中原。那么元人入主中原，蒙古人入主中原，这个建立元朝；满清入主中原，建立了这个清朝。最后呢，蒙古人是退去了，那满清呢一直留到现在。这些人熟读诗书，就晓得说蛮夷曾经入侵过中国，然后我们现在被蛮夷统治，我们帮蛮夷做官。但是他说，这个是3000年以来未尝有之变局也。为什么他这样讲？他看得非常深远，他看就是，他说这是泰西文明对我中华之挑战，可能不是原话，但差不多这个意思。也就是说，我们今天打长毛贼、打太平天国根本不是问题，但是呢，那2艘英国船呢，是我中国最大的挑战。他说的非常准确，这个真的是跨时代的眼光。那个时代有那眼光人呢有，但是不是太多。所以大家都只看见说，帝国主义对中国的侵略了几十年，到现在这个国仇家恨，然后都没有血耻什么等等，所以觉得说恨帝国主义恨得咬牙切齿。我今天问一个问题，就是凭什么他们可以成为帝国主义？那凭什么中国会变成被宰割的鱼肉？简单说就是人家工业革命了，你还没有，或者说你工业革命的速度不如人家快，进步不如人家大。那我们在讲什么东西呢？我们讲就是你现在表面看见的是洋人或是帝国主义挑战，真正背后的意涵是人家工业革命了，你工业革命不如人家，也就是他打造出来的文明、物质文明跟背后所跟着来的这些军力啊跟国力的上升呢，你是远远不如人家的。大家知道英国本土多大吗？40多万平方公里，差不多中国的湖南跟湖北加起来，可能大一点点。大概是大概是我们如果说是大东北的话，它是半个东北大，差不多是这样，就这么个概念。
所以大家现在有数了。这么小的国家来中国打几次美战必胜，英法联军几次八国联军，你根本打不过人家2万人，你这个40万人都打不过他，为什么？就是文明的差距了嘛。所以如果说看不见这一点，拼命去咬了帝国主义的话，那这东西见识太强了。那而中国人看这部分呢，常常就把它局限在自己身上看啊，中国人多么倒霉，中国人被洋人欺负了，欺负几百年。你没有看见这是个全球性的事情，